姚奶奶，二婆，快点坐。姚奶奶，你哥说没给你买么子，包了个红包，生日快乐哈！你莫问那种，一个人吃饭都是你接不接，跟你走也拿都嘛，谢谢你的。从不曾失去那些肩膀，长大以后，我只能奔跑。我不害怕，每天长大，明天的你好，含着泪微笑，越美好。王爷，喊外婆他们进来吃饭了。哦，要得，二婆，走，我们去吃饭。笑着奔跑。祝你生